最近有人在抖音指，在香港真的很容易见到明星，激动到忘记了他的名字。片中所见，虽然已经入黑，但该男子戴上太阳眼镜，颈上挂着一条颈链，穿上开胸黑色花纹恤衫，甚有江湖味。原来这位被忘记名字的男星是台湾男神吴建豪，年44岁的吴建豪，当年凭着剧集《流星花园》成功俘虏不少粉丝，近年吴建豪不时在内地综艺节目出现。